说到那个给来回当那个钞票运输机的那个巴布迪啊，他是那个土耳其亲王的左右手。其实他们的家族啊，跟本拉登的家族是来自沙特的同一个地区，其实也是沙特跟也门交界的那个地方。因为你知道，在那个沙漠地区啊，他们像这种部落啊，其实它就横跨两个国家。那个边界对他们来说就是几乎不存在。他第一次见到本拉登的时候啊，是在捷达的时候，那时候他是老师嘛。本拉登啊，他那个时候在学校里就几乎，比如比学生会的其他的那种学生组织啊，是从来不参加的，只参加一个学生会，就是宗教的学生会。可是啊，巴迪布说呢，在那个期间啊，你看本拉登啊，他并不是一个极端的那种伊斯兰主义者，而且啊，很礼貌，人呢也很正派，也很生活也很严谨，学业上就不是很优秀了，就属于中等水平吧。这阿富汗的圣战啊，绝对激起了沙特人的热情。本拉登呢，就会定期的啊，再加上他自己也有商业的来往嘛，所以经常的会跟这个高层的这些王子们见到，包括这个土耳其情王啊，还有那个内政大臣，就这哥们儿，内政大臣叫他们纳伊夫，这些王子啊，他都见，而且啊。在当时啊，王室里边这些高层的王子们都很喜欢，欣赏本拉登的，因为他们家族就属于垄断了，恨不得啊，也不能说垄断吧，起码就是很多主要的，王室啊，这个公共事业的一些建筑啊，都归他们家族干。本拉登呢，这时候还一个被欣赏的，就是他自愿的，来来回回的在沙特呀、阿富汗啊来回跑。而当时呢，不是驻巴基斯坦的那个大使啊，就沙特的啊，凡是只要是沙特的王子来啊，或者是某个政府官员高官来，哎，一般的官员他肯定就不了，他就会举办一个晚宴嘛。而这时候一定只要是本拉登在这儿了，就一定会把本拉登给请过来的。也就是说，本拉登也经常的不光阿富汗，伊斯坦。布尔不是伊斯兰堡，他也老来。土耳其啊，就承认他就是老在那个巴基斯坦的那个大使馆，见到本拉登。当然，他承认说没多少次，而且啊，就是社交上的那种见个面。他形容本拉登啊，就是你永远的觉得他呀，特别的和蔼可亲。而且还很害羞，不太善于语言，而且说起话来轻声细语的。再加上啊，他们那种社交场合啊，本拉登本身就不爱说话，所以呢，其实他们没有交流过几句话，就是萍水相逢，社交上的几句见面礼、见面话，也就这样，毫无任何有意义的交流。沙特大使馆啊，其实是。委托吧，应该说委托本拉登，这是本拉登年轻的时候的照片啊，看来还练过柔术，就是他可以帮他们做一些这个政府没法出面的事儿。那个时候的本拉登啊，真的挺年轻，其实才24、5岁，你看看就这样，这位留下的照片啊。他当时为什么要委托他呢？比较合适呢？他正在给阿富汗啊修公路，哎，这就太有利于这个往那边运武器呀！你想啊，他那拉着沙石那车，或者是有些东西的，咣咣咣，你一运，是没人知道啊。而阿富汗那边呢，对本拉登的印象也特别好，除了善良啊，那绝对就是慷慨有钱。再一个啊，背后靠着大金主沙特政府呢。巴布迪也承认啊，当时的本拉登真的特别的听话，有求必应。
1984年，当时中情局的局长是这个叫凯西的。凯西呢，就跟里根呢，就汇报现在在阿富汗搞的这个秘密战争，现在进展怎么样啦？就说现在已经过去4年了啊，从我们第一批给人家运这个步枪，就是二战时期的老步枪，一战的老，不能说二战的了，里恩菲尔德步枪，你想都还咔咔的那样的呢，4年了吧？他说现在成绩卓越。据我们统计啊，打死打伤17000多名苏军，另外呢，就是控制了阿富汗的62%的农村地区。在阿富汗啊，那时候其实美军也这样，就占这几个城市，剩下农村都不是他们的。因为这个失去了农村了以后啊，你很多的行动就特别不方便了嘛，所以跟其实跟后来美国人陷入阿富汗其实状况一样，就是不得不就是增加兵力，一下子现在增加了苏军当时增加了4倍的兵力，而飞机呢损失了350到400架，坦克呀、装甲兵车啊，好像是2700多辆。那卡车呀，什么吉普车，其他的啊，那就更多了，8000多辆了。应该说呢，这场战争啊，哎呦，我这午时间疼死我了，睡不着觉，60了快，妈的午时间，哎呀，真受罪。反正我也知道，这时候挣扎也没用，因为我左肩膀50岁的时候得的，现在10年以后，右肩膀，这挺奇怪的。你要不然一起得也行啊，哎呦，疼死了。这场战争啊，让苏联直接损失了120亿美元。那要评估美国这边呢，才损失了花了2亿美元，太少了嘛，这比例简直就是太值了啊！当然，沙特那边那2亿美元没搁在里边，那如果加上那个呢，就是4亿美元，对，120亿美元。凯西本人啊，是非常非常喜欢这个用圣战这个方式的。他是81年啊，在非常有争议的旋风中来到 CIA 的，也就是说，当时对 CIA 呀、就是整个议会啊，什么好多不都有意见嘛，所以呢，应该说风口浪尖的时候，他来到 CIA 的。然后呢，他是用了1、2年的时间啊。他观察这个阿富汗的这个援助计划，哇，完了以后呢，就成了绝对的拥趸者了。哎呀，这个太好了。所以啊，他在他任职期间啊，他是经常坐着这种不带标志的这个军用飞机 C-141，远渡重洋跑到巴基斯坦去，跟或者沙特啊见土耳其那个亲王。再见，那个三军局的那个头儿，阿赫塔尔，其实跟他对等的嘛。完了就是巴基斯坦总统齐亚哈克，通过每一次跑啊，他跟他们达成了多项的协议，就是不断的在这个协有援助上啊，就开始增加开支，往里加，因为跟那个沙特说的，我加1美元，你就得加1美元，就这么着的。尤其啊，他对什么阿富汗后来啊那帮民兵啊，拿着他们捐助的迫击炮啊，买的船呐、再拿着当地的地图，居然跑到当然有一个最重要的就是 CIA 当时用乌兹别克语印刷的《古兰经》，带着这些东西秘密的渡过了阿姆河，进到了当时苏联的加盟共和国。那些中亚的那些国家去，应该说共和国去吧，就搞破坏啊，搞宣传啊，就玩这个。这应该算是苏联啊，打建国以来，就是苏维埃建国以来吧，首次在自己的领土上受到外部势力的暴力行动。凯西太喜欢这个了。就觉得好嘛，这种的一下，终于我打到你的领土上去了。
可是啊，你通过这个叙述，你会发现一个问题，包括在阿富汗，苏联他们进的阿富汗啊，大概是在阿富汗的历史上，妇女和各个城市现代化呀、建筑啊，还有各方面啊，是最受重视的，基建啊各方面，你包括美国后来到了阿富汗。他用的全都是苏军当时建的什么机场啊、水坝呀，根本就全都是人家那时候用的。其实他占领的那段时间非常短，等于你这个一直在这儿统治了几十年的无神论的共产主义啊，CIA 把瓦哈比，也就是古兰经，不光是古兰经，而是瓦哈比派的。就是比较极端、比较那个原教旨的啊，带到了中亚。我现在真的不知道说什么好。就是你为了打击共产主义，你把另外一个，反正我觉得那个东西是非常恐怖的啊。今天我看到那个有人拿到了一个中文版的《古兰经》，上边就有一句话，就是，凡是不信我们这个的，你就可以把他砍头。断他的手指，就是这种人，你就不用尊重他。而且呢，我们一定要把恐怖植入到这些人的心中。你听一听，这样的这种宗教，你吓不吓人呢？我反正觉得啊，他要是再不改革，我们人类就毁在他这儿了。因为恐怖这东西啊，会吓倒很多人。文明其实不见得能够战胜野蛮的，所以现在啊，就关于这个秘密战争啊，美国它内部包括这些参与到其中的人，也在反省这个，就是你要说是把苏联给打下去了啊，赢得了什么冷战呐，但是它产生的副作用啊，我真的。不敢苟同，我真的觉得有时候想想挺深远的，所以你老觉得啊，也就是说，所以现在为什么美国掀起了一个浪潮，包括奥巴马呀什么的，就是我得控制住我的国家，把手伸得太长，你的意识形态不见得能够代替别人的意识形态，而且往往你知道还一个问题什么呀？就是你操作的这些人，他们真正了解那个国家吗？那个国家的历史和文化吗？你像在 CIA 内部啊，当时凯西当总统，不当那个局长的时候，其实内部对他的反对阻力也是相当大的。他刚去的时候啊，他的那个副局长，也就是这个人英迈，就一直觉得。这个秘密援助简直是太幼稚，而且啊，这种速成法后患无穷。当然，他肯定就遭到你不听局长的，而且真是公开的，就是反对，就被开除了，离开了 CIA。那么后来呢，又另外一个也是第二任的副局长叫麦克马洪的这个人。这个人也是一个很正直，而且非常直率的一个爱尔兰人。以前呢，他是在 CIA 呀，他搞间谍卫星的那个部门的。当然，你当了副局长，你才能接触到这些任务，还是什么的啊？哟，他才发现这玩意儿绝对要出大问题的。当然，他说出大问题啊，并不是说觉得这个秘密行动有什么副作用或者什么啊，他只是觉得呢，哎呦，我们这种玩儿会不会议会不是一直都讨厌我们 CIA 搞这种秘密行动啊？这要责难起来的话，他怕担责任。其实他本人啊，当时并不太清楚美国为什么要在阿富汗这儿搞秘密战争，目的到底是什么。而且呢，也不觉得啊，应该用什么方式让这个战争啊能够持续下去。只是还一个点呢，就是他觉得啊，不要动不动就用武力
这种方式，觉得呢，里根你啊不太重视外交，其实可能啊用外交的手段也可能会使苏军撤军的，比如说尤其要是援助啊，他只是希望呢最低标准，也就是说只能运一些基本的武器，而且呢必须最大限度的保持秘密，不能挑起第三次世界大战啊或者什么的。当时啊，在 CIA 有一个高层，他后来写的回忆录里啊，就明确的说了，说当时其实这个局里边啊，狂热的右派和明智的这些官员，绝对是存在着巨大的分歧的。当然，那就是狂热的占上风了。此外啊，其实 CIA 当时有一个著名的分析员，他呢就专门负责分析苏联的嘛，就是苏联专家吧，就跟凯西这个局长就说，说甭管你们给这些圣战者啊提供多少援助，苏联都不会撤军的。这苏联现在啊，他在经济上啊、军事上啊，应该还是一个巨人，不是说特别的能够动摇起来的，其实要真正你要在阿富汗这儿啊，想让他动摇，那肯定是不可能了。但是呢，他也知道啊，凯西觉得呢，我在这儿就是他的最薄弱的地方啊，我就在这儿打他，让他不停的流血，不是挺好的吗？其实里根当选啊，是给了华盛顿的一个保守派吧。当时就是一个形成了一个对保守派有利的大环境，凯西就算是里边的一个人，这个保守派这时候啊，全都决心要在全球范围挑战苏联，那就是敢于冒险，还要积极主动。另外呢，就是展开就是两个超级大国全方面的竞争，从这个支持星球大战啦，还有这个。消除苏联的核弹啊，各种吧，包括在欧洲部署那个新型的中程潘型导弹，也就是说呢，让你苏联看着，你敢想打欧洲，你就得考虑考虑你承担的所有风险。从里根本人就开始，就是已经在公共场合啊，不再用那种比较隐晦的，或者是比较柔和的、缓和的语言来说苏联了。凡是谈到苏联，就开始用那种有点像传教式的啊，在这个叫什么圣经里边经常用的善和恶这样的词汇来讨论苏联了。应该说，从任何地方啊，只要能够动摇这个政府，撼一下这大树，让他摇一摇，所有的秘密行动或组织，我都支持，给钱。比如吧，就支持当时波兰的团结工会的运动啊，包括还有在中美洲啊、非洲啊，只要是你反共的民兵组织，我全都支持。那么在阿富汗这儿呢，就更加的引人注意了，因为你属于公开入侵了嘛，你都派兵了嘛，再加上对平民不分青红皂白的开始镇压，不过到他后来他进了伊拉克和阿富汗一样，没法分青红皂白，人家就跟那个现在以色列打这个巴勒斯坦似的，全穿着便装的，你怎么辨别他是军人还是平民呢？所以这种事儿啊，你真的是。说不清楚。好在啊，我觉得美国这个国家牛逼，就是它能够反省。希望起码吧，能够在这个军队里、部队里或者决策人里边，当你做决定的时候，你的脑子那弦儿能够动一下。到了1984年吧。这时候的美国的国会啊，有一帮人就特别希望啊，CIA 给这个阿富汗圣战啊更多的支持才对。哎，这跟当年啊，就是尼加拉瓜不是直接推翻的，派武装部队啊，或者支援的武装部队去打人家那个，
议会这时候转了，你知道吗？反应完全不同，连这时候党派都之争都没有了，获得了极大的共识。当时最典型的人物啊，是这个人，啊，非常有意思的一个人。哎，不，这是根据他啊，就这哥们儿帅哈，哇，那真是查理·威尔森，他是德克萨斯州的民主党人，爱穿那种贼锃光瓦亮的牛仔靴，完了又帅又那个身材高大啊，脾气还暴躁。当时呢，他连他自己都承认啊，他正处于历史上最长的，他也没想到那中年危机。拉的那么长的状态，他还是个大酒鬼，经常还会滥用政府的特权，哎，带着拿着钱啊，拿着政府的这个名声啊，就带着他的那个叫什么以前的选美小姐的皇后们，比如说什么千杯石油小姐，什么海洋滑雪小姐，还有什么。北美冠军小姐啊，反正就那种选美小姐，带着全世界的坐着头等舱满处玩儿。2021年，这个以他的一些生平啊或者事迹啊拍的一个电影，名字就叫《查理·威尔森的战争》，汤姆·汉克斯扮演的啊。为此，汤姆·汉克斯还好好的。跟他做了个朋友，这个威尔森呢特别的迷这个圣战组织，他呢就通过当时在德克萨斯州啊有一帮非常狂热反共的社会名流，通过他们的关系啊，居然联系到了巴基斯坦的总统，完了他就亲自跑去见齐哈哈克去了，而且还不止一次的去。另外，他本人啊亲自哎跑到那个阿富汗的那个著名的山口，也就是跟巴基斯坦交界的那个博尔山口。其实啊，你要问他啊，你就觉得特别有意思。他本人对阿富汗人其实接触的并不多。你要问他阿富汗的历史和文化，他问不出个所以然，他知之甚少。他只是凭借着在自己的酒精下刺激出来的那种浪漫主义啊，去看待那些圣战者，认为呢，就是这是这一帮为自由而战的高尚的野蛮人，有点像那个圣经里边的那些人物似的啊。当然，不得你不得承认啊。他还有一定的程度是为了跟他一连串的女友们啊，去炫耀自己的雄性的强大。那女人爱英雄嘛。他带着这个选美小姐啊，前冠军们、前皇后们，就去那个白沙瓦嘛，就是挨着阿富汗的那个嘛，巴基斯坦的那城市。哇，这个人家问的时候，这皇后就说：“哎呀。”跟着那些呲着大白牙的男人待在一起，太刺激了，而且太神秘了。好，下期接着讲。